念到名字的上来按手印儿。张福来，村东水浇地5亩。陆国荣，你家的地分在河对岸了。村长，搞错了吧？我家3口人，咋就分个鸟不拉屎的荒坡？白纸黑字，政策定的就是这样。怎么，你还嫌少？这荒地能干啥？什么都种不了。孙雄，你是不是因为当年我庄见你收黑钱，故意针对我？收黑钱？村长向来公正，怎么可能做出来这事儿？陆国荣，你不会是因为村长给你分了块荒地，就在这空口污蔑吧？你看谁家的比你家多，还好意思污蔑我爸？好了，没意见的话，大家就签合同吧。听见没？赶紧签！你们出尔反尔，这份合同我不可能签。不是要分地吗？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哟，城里人回来了，正好，快劝劝你爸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陆迟，你干什么？维修室说的好听，不就是个修车的吗？在外面混不下去，就灰溜溜跑了回来。修车怎么了？凭手艺吃饭，不丢人。那咋不修了？不会是被人开了吧？你们懂什么？小池那分明是……爸，荒坡就荒坡，我们要了。孙叔，地我们接了，不过我有一句话，你们今天都帮我记着，今后这荒坡就是我家的地，谁都不许打我家地的主意。那破坡连野草都长不高，你还当成宝了？果然是蠢爹生出来的蠢儿子，我们不要的垃圾都争着要。你说谁蠢？6亩荒坡能种啥？这往后的日子可咋过呀？爸，你伤口又开始疼了。小伤，死不了。你爸上个月扛粮食摔倒，腰上磕了个大口子，还好你及时回来把咱家粮食卖了，不然那么多粮食都得被雨淋坏。粮食卖了有啥用？他们说好给咱家的那块地都没了，以后咱家吃啥？啥都种不了。我现在就去求村长，看能不能跟别人换地。妈，你先别急，那坡我看过，确实种不了庄稼。你在外面修了6年赛车，手上有技术，回这山沟沟又有啥用？有用，爸，咱们那块荒坡可以用来跑车，明天我先上坡看看。听说没？陆家小子在外面修赛车的，让车队给裁了。哼，修车的跑回来种地，那不是让张飞绣花吗？你那修赛车的手握锄头能行不？别把锄头当扳手使了。话可别说太早。你要是真能让那荒坡生出金子，我孙向达名字就倒着写。对了，你那车队咋不要你了？是不是手艺不行啊？那个修破车的搁那鼓捣啥呢？刨古董呢？古董个屁！这叫啥？科学种田，在赛车场学的。先量量地多宽多长，再算算能种几棵草。叔，这坡上种不了粮食，但能干别的。干别的？养石头啊？你家这坡怕是连狗都不乐意上去。别说狗了，估计连个人影都见不到。陆迟，你在外面修了6年车，去镇上开个修车部都比在这跑荒坡强。这个荒坡有更大的用处。画啥呢？爸，你看，这坡不是直上直下的，有好几个起伏。如果把这几个地方打通，打通干啥？修路吗？爸，您就瞧好吧。等咱家这块荒坡修好之后，一定会有成百上千个人排队送钱过来。啥？你想修赛道？我在疾风赛车场干了6年，只要咱们这个陡坡越野摩托赛道建成，就是金字招牌。小池啊，你说的那些骑摩托的真会来咱这山沟沟？一定会有人来的。玩越野摩托的人，满世界都在找这种极限坡，油门拧到底往上冲，要的就是这陡劲儿。咱家存折上应该还有2万3，够不够你用？够，咱们可以先开荒。那就干，反正那破地也种不出东西，还不如让你试试。修赛车的手就是不一样，刨地都带技术含量。国荣哥，别费劲了。赛车修赛道，修完赛道没人要，车队裁员灰溜溜，回家刨地真好笑。让他放呗，这不是吸引来挺多人呢。行，陆迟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能把一个荒坡建成什么样。这坡道看着也太陡了，
谁敢骑摩托往上冲？人家陆驰在赛车场干了6年，修拍道肯定也是照葫芦画瓢。不过画的像又有啥用？都没人来。哼，陆驰，你这赛道修好了，先上去试试呗，让大家开开眼。我没有越野摩托，你想开眼的话就自己上呗。哈哈，连个车都没有，那你修赛道干啥？留着长草啊！我看你在城里真是白混了，连辆车都没弄回来。都来看看城里人建的赛道，75度越野赛道，名字起的还挺唬人。我说陆驰，你这来了几个人？有10个没？陆驰，我看你这赛道也快黄了，要不你求求我，我让我爹把你这荒坡改回耕地，好歹还能种2亩红薯。我跟你说话，你耳朵聋啊！我这还缺个扫地工，你要是闲得慌，就在这扫扫地得了。小池，咱这赛道修好2个月了，来的客人还没修车的人多。折腾了2月就来了几辆摩托，听说一天挣的还不够买碳钱。小池啊，我看这么多天了都没赚到钱，要不我们……爸，我想到一个主意，一定能让很多人都来玩咱们的陡坡。后山村75度天然陡坡赛道免费开放，第一个登顶的人奖励5000元，想来的扣1。小池，你说这个办法真的能招来人吗？爸，看来奖金的诱惑力还是挺大的，咱们先回家吧，他们估计明天才来。这么快就来人了？竟然是你！你这坡真是75度，实测75.3。这坡度可以试试。如果我这车能跑动，我就答应你的条件。这坡能玩，你的条件我答应了。小池，你跟这姑娘认识？爸，忘记跟你介绍了，这位叫风清月，是个专业的赛车手，之前我给他修过车。难怪，那你们说的条件又是什么？当然是这个。你这赛道有几个弯道？3个，中间那段缓坡还能加绕桩，跟疾风的3号赛道布局类似，但更紧凑。排水呢？两边挖了排水沟，下雨不积水，用的是赛车场那种阶梯式导流，不会冲垮坡面。专业，我有预感，你这坡以后会大火。爸妈，从明天开始，咱家这坡可能就要开始忙起来了。忙点好啊，就怕不忙。我这腰再疼也能帮你盯上2天。你那个坡底空地能停多少辆车20-30辆没问题。不够，明天至少会来50辆摩托车，你把旁边那片也清出来。这坡够野，谁修的？听那个风清月说是疾风出来的维修法，难怪这轮胎墙的码法一看就是职业的。行，叔再来10串。好嘞，好嘞。兄弟，我车前减震有点软，能调不？放这儿，10分钟就能修好。疾风那会儿一天调10几台，你这小毛病厉害啊，老哥！我跑了好几个地方都说修不好，你这儿竟然10分钟就能修好，果然是专业的。今天一天净赚3800，多少？3800块，还是刨去了肉和碳的花销。小池他爸，咱家是不是要翻身了？儿子在赛车场学的本事真用上了。爸妈，这才刚开始，这个月能稳住了，我打算把旁边那片平地也盘下来。爸，快来黄坡这儿，出大事了。爸，你看他那个嘚瑟样，这才几天啊，这破坡挣的比咱1年都多，不就一个破修车的，敢占咱们的便宜？这地分得太便宜他了。那咋办？就这么看着他发财？哼，放心，我让他怎么吞进去的，就怎么吐出来。
陆迟啊，没睡吧？孙叔跟你说个事儿。孙叔，这么晚了，有啥事儿？你家那坡的承包手续，当时有个程序没走完，得补一下。顺便，村里的规矩你可能不太懂。你先回去吧。你先别急，明天来村委会，咱慢慢说。你这孩子有本事，在外面学了手艺，回来建设家乡，村里得支持嘛。陆迟啊，快坐。你这赛道搞得红火，村里人都替你高兴。我跟你爸几十年老交情，见你有出息，孙叔脸上也有光。孙叔，您说的程序是哪道？是这么回事儿。当初分地的时候，你那6亩坡地的4至建线没测绘清楚，按照规定，承包合同需要重新审核。我手里有地契，上面写的明明白白，两码事儿。这个地契是土地承包合同补充协议，你签一下，就是走个程序，不影响你经营。承包期内，若地块产生经营性收益，需向村集体缴纳30%管理费，30个点。孙叔，您这程序可真够贵的。拉电、通水哪样不要钱？你这赛道日进斗金，给村里交点管理费，难道不应该？我交，但不是30个点。那你说多少？当然是0。地可是我家承包的，手续齐全。您要是不认这个，我就去乡里问。陆迟，你敢威胁我，就不怕我收回你家那块地吗？孙叔，我这人就认一个理，是我的，谁也拿不走。对了，孙叔，我爸让我问您，当年分地的时候，咱家隔壁那5亩水浇地，凭啥分给了您的小舅子？他没当场翻脸，但话里话外，意思很明白。如果我们不交钱，荒坡的生意就做不安稳。30个点儿，他孙雄咋不去抢？那咋办？咱家好不容易有个进项。妈，别怕，我手里有地契，白纸黑字，他不敢明着来。明着不敢，暗着呢。你放心，他们再敢招惹我们，我一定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妈，待会儿有雨，车子跑不起来，今天就别去卖烧烤了。今天不去不行，儿子，快跟我去坡道，咱家的生意被人抢了。正宗后山羊肉，10块钱6串。陆老板，我在这旁边摆个摊儿，你没意见吧？孙兴达，你可真是贵人多忘事。之前是谁说我这坡要是能火，他就倒着走，还倒立绕村3圈的？谁说你的坡火了？这不才10几个人。既然不火，你来这里干嘛？我的坡道不欢迎你，赶紧离开。这是我家的地，你们凭什么来这儿摆摊儿？当初不是一个都不稀罕这块地吗？婶子，你说这话多见外。当初要不是我爸分了这块地给你们，你们估计早就饿死了。你拍啥？没啥，留个纪念。此地为本户合法承包地，未经本人同意擅自在承包范围内摆摊经营者，需缴纳场地使用费每月3万元，违者仅限3日内搬走。3万？他疯了吧？这地又不是他家的，他凭啥收租？陆迟，你把地契放大贴出来吓唬谁呢？这是村里的地，你一家说了不算。地是村里分的，承包权是我家的，交租天经地义。都别搬，他不敢拿咱们怎么样？我今天就把话放这儿。行啊，我们就赖在这儿不走，我看你能拿我们怎么办。老刘，你就这么怂？他一个修车的，你还真怕了？3万1个月，我挣1年都交不起。你想待你就自己在这儿待着。陆迟，算你狠，你可别给老子后悔。小迟，人是走了，可那些玩车的还来不来？来不来，看咱们拿什么留人。烧烤摊的事儿我听说了，干得漂亮。人是走了，客流也散了。我有个新想法，不止扩建，把赛道盘山绕上去，增加弯道和落差，加上专业维修区、车手休息区，能接省级比赛。你知道修这种规格的赛道要多少钱？知道，我家存折上的钱只够开个头。你这人要么是真疯，要么是真有本事。图纸画完了给我看，如果真的缺钱，我可以帮你。这个忙不用你帮，但有个忙缺你不可。现在的赛道就是一个坡，我打算把赛道往山上扩，围着山体盘旋上去。那得多少钱？我算过，先修第一段大概要8万。8万？但咱家存折上只有3万多。我知道，所以先不急，我先带人跑赛道攒口碑，等攒够了。攒到啥时候？孙雄不会善罢甘休。现在不趁热打铁把赛道做大，
等他缓过手来，咱这点家纸全得搭进去。国荣，你腰还没好，别动气。我在村里活了52年，受了他孙家30年的气，你这一辈不能再受这个气。小池，你爸他嘴上不说，心里比谁都急。他今天去你二姨家借钱了，可我二姨家也不宽裕。小池，你爸这辈子最怕求人，今天为了你，挨家挨户敲门。妈，你跟我爸说，这笔钱我会一分不少的挣回来。好孩子，我们都信你，妈就是怕你太苦。小池，不好了，孙雄他们……老陆啊，这是我家的地，开一个赛彩道，碍不着你什么事儿吧？你开什么不好，非要开一个赛彩道，这不是明摆着想跟我家抢生意？80度，比咱家的坡还陡5度。他是要截流。陆池，你那赛道不是金字王牌吗？我这80度比你那个还牛，怎么样？要不要来试驾一下？给你打8折。陆池，你也别太死心眼儿，这世上能修赛道的不止你一家，这块地是我孙家的，你们可管不着。孙叔，树是长了几十年的，您说砍就砍了，也不怕惹上什么事吗？能惹上什么事儿？陆池，你不会是看我们的坡比你们的陡，妒忌了吧？你不会真以为学着我们建一个更陡的赛道，就能把人都吸引到这儿来吧？你这话是什么意思啊？这是5万8，你二姨家1万，你三舅家2万，剩下的找我老公有凑的，不够的，我明天再去想办法。爸，这钱你先收着，他搞他的80度，我搞我的环山弯道，坡陡不代表赛道好，车手要的不光是陡，是技术含量。你真要扩？扩，还要扩得比他快。爸，我在赛车场6年，见过多少赛道起起落落，靠噱头撑不过3个月，我得靠专业撑一辈子。好，你说了算，需要钱就说一声，我这把老骨头还能再帮你扛几天。别测了，跟我走，带你去看样好东西。什么好东西啊？能帮你解决麻烦的好东西。这里有什么好东西啊？你看这个废弃矿坑，坡度从60到80不等，有天然台阶和弯道。知道这里被越野圈叫什么吗？矿坑赛道。对，3年前省赛在这里办过，后来矿坑塌过一次就不用了。但你那个环山弯道的设计跟这里的地形结构很像。你是说？我把你的草图发给我认识的赛道设计师了，他说方案可行，但有一段盲弯角度太大，得调。这是他的修改意见。果然是个好东西，这回真是要谢谢你了。不用谢，我没在帮你，是帮你那条赛道。孙兴达那种80度坡只会把人摔残废，但你设计的东西不一样。不管怎么说，以后你若是有麻烦，尽管来找我。不会跟你客气的。就比如说这个弯度就不够弯，车子可能转不过去。新赛道想好叫什么名字了吗？就叫风驰赛车场。风驰？这段弯道的倾角再收2度，外侧挡墙加高半米。老板，这弯道修这么宽，摩托车都能并排走了。不是给一辆车修的，以后办比赛，超车点就设在这儿。地还没建好就来了这么多人，这是好事儿，咱家这块地现在算是彻底火了。大家都别吃他家的烧烤，我就是吃完立马进了医院，肚子到现在还疼呢。是吗？我怎么听说你上午还在跟朋友打台头，出院这么快？你管我住院多久？你家的肉本来就不干净。大家请放心，我家的食物
但凡吃到不新鲜的，会按照原价的5倍赔偿。这位置刚好能安个灯，先不安灯。这个位置比较隐蔽，安个别的。这里不安灯还能安啥？装个摄像头吧，防人之心不可无。老板，还有多久？20分钟，急的话先去跑一圈，回来正好。婶儿，你家这羊肉串比省城烧烤店都香，这赛道也绝，全国找不出第2条。小五，叫上小六，带上2桶废机油，今晚跟我去个地方。大哥，你要干啥？别废话，来东山坡找我。大哥，这要出事咋办？我去，那不是老郭吗？省赛亚军，他也来跑这条道，这赛道真出名了。竟然还是个有名人物，不过越有名越好。这也太帅了，压弯这么稳，那肯定了，人家可是跑过省赛赛道的，跑这种赛道那不是易如反掌。叫救护车，他的腿可能断了。你好，这里是风驰赛车场。我哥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跟你没完！你这赛道就是杀人场！冷静一点，冷静一点，你有病吧？事故原因我们还在调查。查什么查？就是你赛道设计有问题，弯道修那么急，不是让人送死吗？我早就说过他的赛道有问题，完全不顾人命。你们看，出事了吧？这种夺命赛道必须关停，这是为全村人的安全负责。小池，这事跟你有没有关系？爸，赛道上被人泼了机油。你们要公道，我就给你们看公道。这是盲弯处的监控视频，孙兴达带着2个人往赛道上泼机油，人、动作、车牌号拍得清清楚楚。假的，他合成的，我根本没去过。视频上有时间戳，有车牌号，有正脸，要不要我放大给你看？这心也太黑了，人腿都断了，这是杀人害命啊！是你，你差点害死我哥！不是我，他合成的。松手。陆池，视频我看了，孙兴达做了错事儿，我当爹的替他给你赔不是。但是陆池，你今天当众放视频，让兴达以后在村里还怎么做人？孙叔，他泼机油的时候有没有想过自己的后果？他是做错了，但陆池，你在外面待得久，该知道做人留一线。我看这样，既然2家都是搞越野的，就按越野圈的规矩来。你们要是输了，就把风驰给我。咱们各出一台车，在你这儿比一场，跑5圈，一局定输赢。你赢了，老郭的医药费和赛道的损失我们赔，就连兴达赛车场也归你。要是你输了，就把视频删干净，老郭的医药费我孙家照赔，但你的风驰赛车场要赔给我们。时间、地点3天后就这儿，你的主场。可以。各位做个见证，3天后风驰赛车场见。好，我要在你的地盘上赢你，你等着。他在你的主场跟你赌，赢了他把你家当拿走，输了他赔你一个本来就没人去的空赛道，这算盘打得够精。他孙兴达输定了。这么自信？不是自信，我是相信你。
你可是拿过冠军的人。拿过冠军又怎么样？我现在已经是个废人了。爹，你让陈军在风驰的赛道上跟风清月比，那不是让咱吃亏吗？风清月天天在那条道上跑。你懂什么？风驰的赛道是环山弯道，要是你上，连风清源的尾灯都看不到。陈军是职业的，他跑一圈就知道怎么切弯。就这儿，听说你家的赛道被旁边压得没人来。军哥，话不能这么说。陈军，我是孙雄，电话里跟你聊过的。比赛场地不在这儿，在风驰赛车场，环山弯道技术型赛道，对手是风清月。环山弯道，我看过航拍视频，盲弯那段设计的不错，有职业底子。风清月在那条道上跑了不下300圈，你有3天时间跑熟它。好，300圈又怎样？风清月的弱点我知道，左膝盖过弯会外撇，环山坡道右弯多。他那个习惯动作在右弯影响不大，但有一个左拐回头弯，这个弯左拐角度超过90度，他过这个弯的时候左膝一定会外撇，车身重心偏移0点几秒，那0点几秒就是我的超车点。你需要什么？一台车，硬悬挂，干胎，再给我3天时间。这是定金，事成之后尾款加倍，再加一条，你赢了，风驰赛车场有你5%的干股。成交。3天后，让风清月把头盔戴好。引擎没问题，悬挂我昨天重新调过，刹车片也已经换了新的。差速器也检查了，检查了，正常。今天这场比赛，我决定换雨胎。换雨胎？你确定？确定。我看过天气预报，今天下午会下雨。天气预报不一定准。换上雨胎车速低，如果没下雨，我们一定会输。我在这里生活了20多年，哪块云带来的是不是雨，我闭着眼都知道。哼，大晴天换雨胎，你不是疯了吧？怕输直接投降就行了，别到时候再找借口。坚持住，如果不出意外，下半场雨来了，赢的一定是你。明白。今天这场比赛，全村老少都在，我老周来当这个裁判。雨胎，他们用雨胎，这不是吗？哈哈哈哈哈哈！不可能，雨胎怎么可能在干路上撑那么久？你不知道的事儿多了。是你，你早就知道要下雨。不是我早就知道，是这块天，我看了20多年。新场地什么时候交？你作弊！你故意换雨胎不算真本事，这场比赛不算输。一局定输赢，你赢了，老郭的医药费和赛道的损失我们赔，就连兴达赛车场也归你。你阴我！这么多人都听着呢。算你狠！孙叔，别忘了把新场地收拾好。老子今晚就把能毁的全给他毁了。孙叔，别忘了把新场地收拾好。大半夜的不睡觉，你干啥去？睡不着，出去转转。处早鸡，这群人。书搞完了，下一个路池那库房。你好，是派出所吗？我们这里是风驰赛车场，这里有人涉嫌故意伤害。是，
我们已经把人控制住了。一会儿我和陆迟陪陆叔叔去医院，拜托你在这里等着警察来。陆迟，我一定要让你付出代价。陆叔叔的头没伤到骨头，缝了12针，养养就好了，没什么大事。是我没做好防备，害了我爸。谁也没想到孙家父子俩会这么丧心病狂，这不怪你。手机，把我手机拿来。喂，我要举报。孙雄同志，你解释一下这块林地的用途改变记录。还有这里，分地记录中，陆国荣家的地块后山荒坡6亩，当时的分配依据是什么？按政策。政策。我们查到的记录显示，有3户人家的地块面积跟实际分配不符，其中有1户给过你3万块钱，是不是？报应早该来了。孙雄的事儿够判几年了？孙兴达那边呢？故意伤害，跑不了。地基挖到一半了，明天继续。你爸怎么样？早上吃了2碗粥，1个馒头，还要了根烟。老爷子硬了。我以前以为人坏是因为没得到过报应，现在呢？现在我知道了，坏人不是没报应，是还没到时候。什么日子？新的开始。今天就一个事儿，陆迟家的赛车场扩建用地申请，大家伙都看了规划图，有啥说啥。我看行，后山的破地什么都种不了，现在有了赛车场，村里热闹了，外边的人来了，我们卖个土鸡蛋都能多挣几块。孙雄那会儿把好地都分给自己人，陆迟家拿的是最差的，现在人家靠本事把地弄值钱了，咱不能眼红。我同意，陆迟，你那个赛车场扩建能雇村里人不？扩建工程、赛道维护、停车场管理、农家乐后厨，全优先用本村人。那就表决，同意的举手，全票通过。儿子，我这辈子没什么本事，村里人背后都叫我陆窝囊。你说这些干啥？让我说完，我窝囊了大半辈子，唯一不窝囊的事儿，就是生了你这个儿子。爸，你从来就没窝囊过。那会儿我说要在荒坡上建赛道，你第一个支持我。那是你的事儿，我能看着别人欺负我儿子？值了，这辈子值了。你还真是什么都要自己上手。车是给人开的，刹车差1寸就是一条命。你这店一开，那些没车的也能玩了，门槛拉低，客流至少翻1倍。我要的不只是专业车手来，我要让没摸过赛车的人也想来试试。你知道你最可怕的地方是什么？什么？你永远在想下一步。因为我知道，停下就是等死。老板，这车能租多少钱一圈？入门级600一圈，专业级800一圈。签免责协议，戴头盔，我的人带你跑一圈，熟悉赛道。来来来，我第一个。开业大吉。这才哪儿到哪儿。老板，专业级的还有没有？今天专业级排满了，你先拿入门级跑2圈，等下午有空车了我喊你。我约的3点。3号车，钥匙给你，赛道规则看一下，签字。陆哥，你那赛车租赁店开张了，我下午带几个兄弟过来拍视频。来吧，前5圈免费。大气，我让你上热门。
我去，这坡道真野！老板在吗？我就是。你是老板？不像。哥，你看他手上的油。省赛车协会的，我姓赵。省赛车协会？我们听说你们这儿有个环山弯道，专程过来看看。风清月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前年省赛你拿了冠军就消失了，我还以为你不玩了。换了个玩法。这赛道你参与设计的？我只提了建议，真正设计的人是他。这个弯设计的好，视野盲区刚好卡在入弯前30米，考验技术。对，老车手喜欢这种弯，新手一般会怕。你专门设计的？我研究了全国12条顶级越野赛道的弯道设计，这个环山弯道取的是各家之长。下个月的省级越野锦标赛，我们想放在你这儿办。愣什么愣？答应啊！行。你是我见过的第一个手上有油跟我握手的老板。我是修车的。不，你现在是全省越野赛道的老板了。邵主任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好事儿，这位是省体育局竞赛处的刘处长，陆驰同志，你好。刘处长，赵主任把你们赛道的航拍视频给我看了，环山弯道的设计非常专业，坡度、弯道角度、安全环距区都达到了省级赛事的标准。省体育局正式批复，下个月的全省越野锦标赛放在风驰赛车场。同意将2026年全省越野锦标赛举办地设在后山村风驰赛车场。陆老板，你这一路走来真的不容易。什么时候签协议？现在。你说啥？我不识字，这写的啥？省里要在咱们赛道上办比赛，全省的越野车都来。陆驰要组建车队，请我来当队长。你们几个，我跟了你们3个月的成绩，谁愿意跟我干？清月姐，跟你干我服。但车队叫什么？风驰赛车队。我去，真帅！帅有个屁用！穿上这个就是风驰的人，出去比赛输可以，怂不行。清月姐，你放心，我怂，你就把我名字从车队划了。车队规矩就一条，不互相使绊子，谁在背后搞小动作，直接走人。行了，从今天开始，每天6点起来练车，谁迟到罚跑赛道3圈。3圈？清月姐，你开玩笑吧？一圈2公里多。你迟到了就是6圈。入弯太早了，刹车点再往后挪2米，不过来油挪2米，油门别松，你松了油门就掉速度。这趟还行，再快1秒半。陆哥，你在写啥？你们每个人的刹车习惯、入弯偏好、出弯加速点。记这个干啥？每个人的手不一样，修车的时候刹车片磨损的位置都不一样。我要知道你们谁爱猛踩刹车，谁爱点刹。啊，陆哥，你比我们自己还了解我们。不了解你们，怎么给你们调车？你这个本子比我当年的教练笔记还细。你是队长管人，我是修车的管车。你是老板，都一样。车跑不快，打的是我的脸。下午继续，入弯刹车点，我再给你们调一下。咱老板有点狠。不狠，能在这种坡上凿出一条赛道来。明天全市越野俱乐部联赛，清越前战队的人放话，见风吃一次，虐一次。谁虐谁还不一定。就是，咱练了这么久。我知道你们练的苦，但赛场上不看你练多苦，只看你跑多快。有没有信心？有。清越当年拿省赛冠军的时候，手上有伤，方向盘都握不稳，照样把冠军拿了。赛场上只有一个道理，谁快谁是赢家。明早6点出发。风清月，好久不见，
听陈哥说你跑去给一个修车的打工。你开的赛车哪个零件不是修车的手装上去的？陈军呢？不敢来了。陈哥临时诱饵而已，你一个女人玩越野，能玩出什么名？等会儿赛场上见，输了别找借口。哼，说大话小心闪了舌头。等会儿输了你跪下来求求我，兴许我心情好能替你求求情。你不说句儿？赛道上说话。找死！赛场上技不如人，跑来台下逞威风。你谁啊？风驰赛车场老板，也是修车的。我们走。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儿子，我们来给你庆祝了。我儿子打比赛，我能不来？之前一直没来得及问，陆驰，这闺女是？风清月，车队的队长，省赛冠军。闺女开赛车还能拿冠军？阿姨，开赛车不看性别。这姑娘长得真俊，开赛车累不累？习惯了。有对象没有？妈，我们是团体季军，季军第3名，全省第3。这玩意儿是啥做的？铜的。哦，铜的好，铜的结实。你妈早上4点起来炖的，你们吃，闺女你也吃。你都擦了半个钟头了。这玩意儿放哪儿好？堂屋供桌上。不行，跟咱爸的遗像放一块儿不搭。那就又放电视机旁边。那更不行，来人看不见。就这儿，进门就能看见。陆老板，舞台的音响要不要再试一下？是，多试2遍。陆驰同志，赛程安排你看一下，上午预赛，下午决赛，开幕式9点准时开始。没问题，忙完那段的安全缓护区，多放2排轮胎墙。来得及吗？来得及，我昨晚让人把轮胎拉过去了。你昨晚睡了几个小时？没睡。陆驰，车辆检查完了，车也调好了。刹车片呢？换了新的，胎压按你说的调的，比平时低了0.3。低0.3。今天路面温度高，跑起来刚好。你呢？状态怎么样？我没事。这么多人，人多好，人多说明咱儿子搞得好。老陆家这是真翻身了。当初谁说人家是傻子开荒来着？反正不是我说的。咱们村还从来没办过这么大的场面。这赛道真野，国内没见过这种纯天然坡道。听说是一个修车的自己设计的。修车的？不可能吧？陆驰，你怎么来了？今天天气干燥，路面抓地力比平时好，但第3个弯道上午晒不到太阳，轮胎抓地力会突然下降，注意。你连哪段路晒不到太阳都算过。我是修车的。等着，我把冠军给你拿回来。我不要冠军，我要你们所有人安全回来。那个开赛车的闺女是哪辆车？最前面那辆。一个闺女家开那么野的车，会不会不安全？你懂啥？人家是省赛冠军。
封的不错，可惜。教科书飘逸超车，怎么样？入弯早了0.3秒，下次再早一点，你就撞轮胎墙上了。清月姐太忙了，那个弯我每次都得点刹车，她不点。她不是不点，她是知道那个弯不用点。那个盲弯你敢不刹车，算你狠。开赛车不是比谁胆大，是比谁更懂弯道。哇！清月姐，决赛咱们有戏。对，预赛拿了第一，决赛肯定。预赛和决赛是两码事，预赛拿第一，决赛可能连前3都进不去。预赛是跑给自己看的，决赛是跑给所有人看的，心态不一样。你们几个马上回去检查车辆，别在这儿围着我。刚才那个超车漂亮，终于肯夸我了，但入弯确实早了0.3秒。你就不能只说前半句？决赛陈军的车动力比我强，直到我拉不开距离。那就在弯道上赢。说的容易，别人不容易，但你容易。刚才那个盲弯，全场只有你一个人敢不刹车。你这人平时话少的像闷葫芦，说起正事来倒一套一套的。我是嘴笨，眼又不瞎。决赛选手请就位，决赛将在30分钟后开始。你比我还紧张。我不是紧张，我是仔细。路面温度比预赛高了4度，抓地力会下降。第3个弯有阴凉区，入弯注意。决赛了，决赛了！哎呦，你别掐我，我紧张。我也紧张，但我没掐你。给你。风驰赛车场冠军赛道！哇！陆老板，出大事了！什么事？锦标赛的效果远超预期，网上的航拍视频都破500万播放了。省体育局想把明年的全国越野锦标赛的分站赛也放在你这儿。全国赛的赛道标准比省赛高2个等级，赛场好多需要重建。你还研究过全国赛的标准？研究过，从建赛道第1天就研究了。能来得及改吗？能，给我3个月。这段安全环通区再加宽3米，排水沟按图纸上的坡度挖，差1度都不行。3米是不是太宽了？占了旁边好大一块地。全国赛的赛车时速能到300，翻车的时候多1米就能救一条命。你一个人站这干嘛？看看。你还记得咱俩第1次见面不？记得，你打电话问我坡是不是真是75度。我当时想，哪个农村修车的敢说自己有75度坡，8成是骗子。然后呢？然后我来了，看到你拿全尺量的坡度标记，看到你画的图纸，看到你手上全是机油，我就知道，这人不是骗子。你知道我最喜欢你哪一点？你从来不问我为什么一个女的要开赛车。这不用问，开赛车不看性别，你自己说的。陆驰，
我开了6年赛车，从来没人跟我说过不要冠军，要所有人安全回来。那是第一次有人跟我说这种话。风清月，我这个人嘴笨，不太会说话，但我想跟你说，我在意你的安全，不只是在比赛。你愿意和我在一起吗？那以后我的车你修一辈子。一辈子。